诸位大德同修，大家吉祥，阿弥陀佛。我们课程进入信的部分啊，弟子规信的部分上一次我们谈到这一段经文。见未真，悟清言。知未谛，悟清传。是非疑，悟清诺。苟清诺，进退错。在李老常理举要有提到，口为祸福之门呢。话要经一番考虑再说。古人也说“三思而后行”。所以这个祸跟福在我们言语当中就会招感而来。所以会讲话呢，赶来福报；不懂得讲话呢，可能会赶来灾难。所以古人强调谨言慎行要很谨慎。所以言语的影响很大。那。见未真，悟清言；知未谛，悟清传。所以我们呢，不要靠言语来得到别人的重视。这个动机不是很好。希望得到别人肯定重视有时候话就讲得满了，讲得过了，或者还没确定的事就先讲出去了。我们也是在一切境缘当中能观到自己的言行偏颇处，然后能够知这个过，然后。经一事长一智了，以后不要再有这样的心念了，跟言行了，或者是想以花言巧语来煽动别人，就有可能犯这样的错，讲到这里自己都可以感受到，以前，尤其在。初中、高中期间讲话其实都是有这个自我膨胀想要赢得别人的眼光肯定或者言语要炫耀自己的才华，这些心态都不妥当这都是我们佛家讲的这个我执太重了，好这个名都没有考虑到可能这个言语会造成别人的伤害你没看清楚了，不能乱讲或者是道理没有搞清楚，乱讲了，误导别人了。那一般人所见所闻难免有所偏失，不容易顾及到整体。首先言语假如没有公心来讲都有可能会偏。也没有深入事情的核心。有时候我们对事不够深入。不能乱议论，
哦，所以古人有说啊，你要给人家谏言呢、啊，谏言者当设身利害之中，你要设身处地人家的利害啊，人家的客观情况难处在哪？啊，这个时候你谏言呢、啊，人家才不会感觉好像站着说话不腰疼啊，给人家这个感觉的时候啊，人家很难接受的。好，古人对这个处事的心境啊，真的是观察得很深入，甚至于是他们就是这样在下心地功夫的。好，这一段格言前面是。在世者，我们是主这个事的人了。当置身利害之外，哦，你看，你主这个事，跟你是给别人谏言呢，啊，这个立场不同。我们是在主这个事的，我们要放得下得失心啊，才能把这个事处理得更好了。但是我们给人家谏言呢，就要设身处地进去，这样的言语才能让人家感觉，啊，你很理解我的情况啊，好，就比较容易接受了。好，而且我们给人谏言呢，不是乱批评，啊，而且呢，哎，都有一种厚道。在其中，啊，人家就比较容易接受了。好，所以我们不能顾及整体或者还没深入事情的核心呢，不宜轻率发表看法。好，所以我们在发言以前呢。都要客观了解自己的状况，不然呢，一讲话可能就讲错话了，或者呢，道听途说啊，就传扬出去了，啊，这是知未地啊，勿轻传。了解的这些义理不够透彻了，哦，不能轻易去传，哦，那这个道听途说啊，这个是从《论语》当中啊出来的一个成语，啊，这个讲要呢，743页，啊，这个李炳南老师啊。90岁之后呢，宣讲《论语》啊，大修行人的时间呢，都是很有限的。大修行人他晚年呢，智慧德行都是很广大圆满的。他的考虑啊，都很深很远的。哦，所以啊，像我们佛门常讲，不先学小乘，后学大乘，非佛弟子啊。啊，小乘教什么？啊，教伦理，教道德，教因果。哦，那《论语》里面教五伦呢？啊，假如我们五伦都不懂啊。那我们去处理事情呢，就很难处理好啊，那就有罪业了，不是功德了。哦，所以李老曾经啊讲到过，学佛啊就是学人情世理，啊，不懂人情，不懂事理啊，
会伤天害理哦，这个话算讲得很重了哦。哦，不懂人情世理，哪怕是学佛的，去做事情可能会坏了事情了。就像我们现在在谈言语啊，哦，哎，比方《论语》里面讲了，啊，可与言而不与之言。诗人，你可以告诉他，可以护念他，你没讲，对不起他了，啊，太没有道义了。好，不可与言，而与之言，失言。好，还没有到可以跟他讲的时机点，好，或者他对我们的信任还不够，你讲了。未信啊，他还没信任我们，我们就劝他了，则以为谤己也。他觉得你毁谤他了，哎，你的好心还造成他觉得你毁谤他了，你看他不顺眼了，那这个不是这讲话就操之过急了，没有洞察因缘，洞察人心了，哦，所以这都有人情世理的。啊，所以君子不失人，亦不失言啊。哦，那中人以上可以欲上也，中人以下不可欲上也。哦，都要看这个对方的程度啊，要应他的机啊。哦，哦，这些里面呢。的毅力啊，我们都要体会啊，啊，包含知未地，勿轻传啊，你事情不能乱传，毅力不能乱传，甚至要能判断呢，有些事不能传。啊，这个言语都要敏锐啊，敏锐什么？敏锐这个言语出去会造成什么影响啊？哦，那一天听一个同修说了，说好媳妇啊，两边瞒，坏媳妇呢，两边传呢，哦，这个话很有人生哲理啊，好的媳妇哪两边瞒呢？啊，婆婆跟太太这两边，啊，这个婆婆批评太太呢，啊，不能讲啊，太太批评婆婆的，啊，不，批评妈妈的，不能讲，所以呢，这个婆媳关系处不好啊，谁的责任呢？啊，有可能是儿子的责任呢，啊，哦，比方说这个，这个婆婆讲了几句媳妇的不好，哦，这个儿子说，妈，你误会人家的啦，哦，你妈妈一听怎么样？你看娶了老婆，心都在老婆那里了，呵呵。讲话出言要顺人心哈，是吧？哎，哪些可以传，哪些不能传，要怎么应对？这个心都要敏锐啊，是吧？你妈妈才讲他两句，你的妈，你误会人家的，哇，你妈妈马上，你是我生的呢。怎么一开口都是为他？这个儿子说：“好，我去骂他。哦，你妈妈一看你心在他那里了，是吧？哦，而且人家老人家也是有人生阅历的，
啊、哦，他也不想家里面有什么冲突啊，啊、哦，你一说好，我去骂他啊、哦，哎，这个妈妈，觉得嗯，你的心还是跟他在一起的啊、哦，我说，我只是让你知道而已啊，哪有叫你去骂人呢、啊，是吧？哦，知道就好了啊、哎。哦，所以在应对当中啊，体恤对方的心啊，怎么把事啊可以化开来？然后呢，多讲啊，就是不好的要瞒啊，好的呢就可以传了，是吧？哦，跟妈妈说，哎呀，媳妇说你哪里对她好啊？哦，那。哪里都体恤他了，哎，这个就可以传了，哦，不能听了什么就讲什么，这个都要看情况的，啊、哦，不能说我这个人就是很直啊，哦，说实在的，讲这种话已经透出啊，都是以自我在考虑事情了，都要别人顺着他。哎，我这个人很直啊，你们要接受啊。学佛的人呢、啊，要在一切境界当中啊，放下这个我执，这个叫会用功。啊，那一天啊，刚好有一个同仁啊，我在跟他谈话啊，他坐得比较远呢、啊。啊，他声音又比较小，啊，我就请他过来一下。哎，你在讲话的时候啊，你能不能考虑到对方能不能听到？哎，人有把心放在对方啊，你一定考虑得到。你为什么考虑不到？你整个心思只专注在自己要表达什么，你就可能考虑不到对方。哎，连一个在讲话，你的音声是从你自己去考量，还是去从别人考量？讲一句话。当下这个因缘就是道场啊，啊，会修道的人，就是在每一个境缘呢，放下自我。哦，所以古人说，念念为他人着想，是世间第一等的学问。好，所以我们看这个道听而图说。德之气也那讲要啊，因为我们学《论语》啊，要有师承呢，这个老人家一生的智慧跟人生阅历来宣讲《论语》，好，啊，我们跟着他老人家深入《论语》啊，这个得大受用了，“道途”二字啊。道是大道啊，如至于道的道，途呢就是路途啊，所以这个是至于道的道啊，就像大学之道我们佛门的菩萨道。啊、哦，所以这个道，这个大道听到了，就在路上传说啊，此为有德者啊所不取，啊，有德者不认可这样的行为。好、哦，孔子教育啊，重要的是道，至于道，以这个为目标了，但是道啊，需在闻后认真的学习，如果只是呢耳闻，耳朵听了，
口就马上说了，这样便是无道可言了。好，又以教人而论，我们从事教育啊，这样来探讨讨论的话，必须是温故而知新，这个才能做人师啊。如果闻道之后不加温习呀，就说给他人了，那不是教人了。啊、哦，那是害人的。啊、哦，我们以啊荀子劝学的两段话来体会一下啊。啊，荀子讲到啊，君子之学呀、啊，君子求学啊，入乎耳，哎，听到了，著乎心，啊，在耳朵进去之后啊。这个道理呢，入了心，啊，不乎事体，啊，这个道理，啊，延伸到他的事体就是四肢了，啊，说读书贵在变化气质啊，哎，他会表现在行动上，表现在他的这种表情动作上。这不乎事体，行乎动静了，他会做出来。哦，所以这个是君子之学呀。啊，哦，他不会一听就说了。小人之学是什么？入乎耳，出乎口，口耳之间四寸。啊，哦，这口跟耳才差四寸。何足以美七尺之躯？一听就出去了，都没有入心去体悟啊，然后去力行，马上就是嘴巴讲了。哦，所以我们冷静去观察自己，观察他的啊。假如听这些啊，做人之道啊。听了就只会拿去讲，自己没有好好纳受去做完，那都变成只会教书的教书匠而已了。啊，甚至于他形成习惯之后啊，他听任何的道理啊，都为了什么？为了能给他讲。那他的言语跟他的这个德行啊，差距就会越来越大了。哦，那孔子给我们的表演，孔子是文善啊，孔子闻到很好的教诲了，善言了，必躬亲行之，啊，就亲自啊。去把这个好的教诲做到，然后导之，哎，然后他去引导他的学生，啊，等于是他自己去做了，他有亲身的体悟了，啊，然后再去引导孩子。啊，我有接触到。一些家长啊，有时候在跟他讨论孩子的事情这个家长说了，我都跟他讲了很多次了，他就是不听。那有可能我们把教育啊，觉得我有给他讲。会着重在言语上面的言教而已忽略了身教的部分了。那这一段
啊，《论语》的教诲啊，哎，我们可以关照自己在听一些好的道理的时候，啊，我们首先一个很强的动力是要把听的这一段好好去落实，还是听了说，哎呀，这个道理开解得好啊，哎，我以前没听过啊，我待会就可以派上用场了。啊，我是现学现卖啊！哎，这样会不会形成一个习惯？哎，慢慢的听道理就不习惯，先去落实了。按照这个古人的心境来讲君子言，古者言之不出啊。是攻之不待啊！古代的人，他讲话不敢讲太快啊，为什么？怕自己做不到啊。哦，同样的，我们在给学生讲道理了，有一种敏锐啊，哎，我讲这个道理了，我自己能不能带头做啊？哦，还是我看我先做了，再来说吧。哦，这个在《论语》里面有彰显这个态度啊，先行其言，而后从之。啊，这一段是孔子对他口才很好的学生子贡说的。好，这个。言语的习惯啊，这个我们得多关照我们自己的状态。那孔子的学生呢，子张是才高志广有一次啊，他请教孔子子干这个子张啊，学甘露。子张想学呀，怎么做一个很好的公务员这甘是球啊，禄就是现在薪水了叫公家的工作。哎，那孔子教他呢，多闻缺仪，慎言其语则寡尤。多见缺殆。慎行其语则寡悔，言寡尤，行寡悔，禄在其中矣其实就是你言行都要谨慎啊。哦，那这样你的工作就能稳定了，不会乌纱帽掉了。那个多闻。就是有听闻，缺疑就是你还有疑问的，就保留这个还有怀疑的部分，然后谨慎的去，你有把握的部分谨慎去讲，当然也不要讲满这样就避免了言语的过失了，寡尤，尤就是过失了，多见。你有见闻了，你所看到的缺殆，这个殆就是不安，就是还不是很有把握的，这个慎行其语所以这些还是比较没有把握的，我们就不去做，有把握的。我们好好去做，那就避免了后悔了，又言语没有过失，行为又不会造成后悔的，那这样做事啊，人家就会觉得很靠谱那工作就会稳定了，所以谨慎为保家之本嘛，所以在《孝经》里面也提到。卿大夫章，
哎，里面孔子讲，哎，他怎么尽孝啊？啊，非先王之法服不敢服，啊，非先王之法言不敢道，啊，非先王之德性不敢行，啊，是故非法不言，非道不行，口无则言，身无则行，言满天下无口过。啊，你怎么讲话不会有过失啊？行满天下无怨恶，你的行为都不会造成错误，啊，引来人家的埋怨呢。但是问题是，他是一言一行啊，他都是依照古圣先王这些教诲来做，他做习惯了，所以他怎么讲不会偏掉了。哦，所以这种谨言慎行啊，养成习惯之后啊，就不容易出差错了。哦，所以我们假如觉得好像言语行为还是有一些差错啊，那我们就要养成一个习惯了。言行啊要思维了，啊，依照经典，对照经典来讲话做事了。哦，甚至于是你有很崇敬的这些圣贤人榜样也可以考虑，哎，这个佛陀、孔子会怎么讲会怎么做因为老和尚说学儒就学孔子啊，学佛就学释迦牟尼佛了。那真有这样的态度啊，我们就能避免过错、怨尤了那孔子的学生当中有一个弟子叫南容那《论语》里面有讲南容三复白圭啊。因为南容看到了一段教诲，经典上写到了，这个白圭之电呢，善可磨也，洁白的这个圭玉上面有污点呢，你可以磨，磨掉就好了，但是失言之电，你言语出去了，你收不回来了。一言既出，驷马难追了。不可为也。所以言语出去错了，你没办法改变大家有没有经历过讲错一句话，结果对方几十年都把你这句话记住。哦，你在那给他道歉了好多次了。他还是不肯原谅，好，所以这个南容这个言语的态度值得我们效仿我们下一段就是见人善，即思齐，这个《论语》里面这些圣哲人哎，我们都好好来效法他们。哦，那因为他言行那么谨慎呢，所以孔子，这个，刚刚那一段是南容三复白圭，他读到这一句教诲呢，他反复。一直读，代表他很重视这一段话，代表这一段话跟他的心很相应。哎，有时候我们看一些重要的祖师教诲很容易把一些句子就划过去了，因为心不够相应了，不重视他。祖师的话都是
修行的关键呢，不能随便划过去啊，包含老和尚的教诲啊，也不能随便划过去啊。真的，这种大修行人呢，他的言语都是从真心里流出来的，字字珠玑呀。大家可以做个实验啊！我自己做过实验呢。比方说听老和尚一片光碟，不到2个小时，菩提心灌注在整个生命中听几十遍呢，会觉得，哎呦，这一段很重要了。再听上 100遍呢。觉得这一句很重要，继续听下去。哎呦，这一个字很关键的。我们呢，现在的生活环境啊，已经造成我们比较容易浮躁，不容易安定，所以感觉那个听过的都。1个半小时啊，你在听第二次的时候，感觉好像很多都没听过一样所以张家大师见老和尚的时候啊，那多少年前了？这个70多年前了，超过70年了。他问老和尚问张家大师我知道佛法好啊，要怎么才能很快契入啊？这个问题一问呢，张家大师停了半个小时，还说有当然现在这个方式用出来了，保证人都跑掉了。这个是遇到老和尚这样的学生，那么孝亲之师的这个才能用这个方法。但是这个原理原则啊，我们要护念自己的时候，得要体会到了，要整个心静下来呀，讲的东西才能入心呢，不然都是划过去的。所以我们要听老和尚讲经的时候啊，这个心整个要安静下来，不能浮躁不然一听都是囫囵吞枣所以这个南容重复在诵这个教诲，去体会它。结果孔子观察到了，以其兄之子弃之，把自己哥哥的女儿嫁给了南容，当然孔子也在给我们表演怎么当叔叔为自己最亲的这个晚辈找对象很谨慎的这是很负责任的长辈所以孔子赞叹南容是邦有道不废，邦无道免于行路。这个国家政治清明不废就是他绝对会被重用，不会被废弃在一旁。他能力很好，国家又清明，一定会用人才但是邦无道，这整个国家无道的时候因为他言行很谨慎，不会招赶来无妄之灾，就免于行路了，不会引来这些。灾祸杀戮。
好，那我们看下一句呢？是非宜啊，勿轻诺，苟轻诺，进退错。啊，在老和尚的身教当中有提到，啊，在80年代。啊，某日啊，师父老人家从外地啊参加佛学研讨会结束回来，回来后淡淡的说啊，为了众生啊，好啊，以后不会再去参加了。啊，师父说原因是啊，会场有请很多的宾客。啊，这一节请这一个老师教，是这么讲。下一节课又请那一个老师教，是那么讲，说的大有不同啊，只会让众生更加迷惑困扰。啊，所以为了众生好啊，以后不会再去参加。好，那我们首先学到老和尚在考虑事情啊，一定要为众生好，不是自己想不想去这样考虑而已，一定要把众生呢摆在前面。我们也曾经看过啊，传统文化的课程，上面几个教授坐在那。四五个教授啊，讲讲讲讲到一半吵起来了，论点不同吵起来了。你说底下的人听，那不脑子都有点搅乱掉了。好，所以这个当影响重啊，我们也得慎重。这个因缘是确实能立众的，再去啊，不能轻易答应了。好，那当然，我们首先呢，平时要养成是非好坏判断的这个能力。对于不合法损害别人的事。绝不答应啊！这个给小朋友讲啊，是蛮重要的啊，不然呢，啊，这种哥们义气啊，一起来了就不妥当了。当然我们修行人呢，遇到事也不能感情用事啊，还得真的用经教来判断啊，不能人家人情攻势啊，你就心软了。啊，冷静想想啊，不合法的事情啊，你看起来帮他呢，事实上害了他，是吧？你折他的福报了，所以人家从你这里走后门呢，不能让人家走，对他没有好处了，哦。这个过失啊，我犯了很多啊，现在知道业报现前啊，你做错一件事都有业力了啊，所以现在警惕了不然这个团体的规矩呢，都从我这里破掉了，这个罪业很重尤其呀。团体的人在执行规范呢，最后都是你给人家开后门了，而且这个一开呀，没有公信力了。再来一开呀，有时候他的工作量会非常大，都不是我们上位者的人
能考虑到的。啊，不就增加一个名额吗？啊，不就多一个人吃饭，准备张床就好了吗？那可能不是我们想象这么简单的，人家可能所有的名单呢，都要重新排了。哦，所以这个都要，守住原则啊，也应衡量自己的时间、能力啊，实在做不到啊，虽然是好事啊，只好随喜赞叹，婉言推辞。这一点承德觉得要好好啊，跟刘树云老师学习啊。人家刘老师办六合小院呢，一定下来，好像是6年了。哦，他特别强调不能耕了别人的田呢。荒了自己的地了，因为每个人的时间、精力是有限的。其实，真的静下心来想人这一生能把一件事情把它彻始彻终把它做好、做圆满了。我就很有意义了，不能做了好几样，每一样都做不成了，这可能后面流弊都会出来人家说我这个承德法师搞宣传的宣传部长，这边讲个缘，那边起个缘，最后没一个成的。哎，那些信心都没有了。哎，不能专做宣传部长，要做实践部长。哦，好，好，那这个当然，刘老师的成就高一定有他成就高的原因。哦，首先他很孝顺啊。哦，他们。成立六合小院呢，为了宽慰老和尚的心呢，因为这个老和尚曾经说没有见过和合僧团呢，这很有志气哦。不能说老和尚没看过，对呀，没看过，所以做不到那太没有志气了。而这个，从孝亲尊师的心出发，只要不退人有自心求道精进不止，会当克服。天下无难事只怕有心人。哦，所以刘老师说他做三件事啊，第一件事就是弘扬无量寿经。老和尚最重视这一部经他就专注弘扬。每一天写稿8个小时6年了。哇，你看这个，自心一处无事不办啊。哦，所以很多同修听刘老师讲《无量寿经》非常受用讲到他们心坎里去了。这在做的三件事，第一件，
啊，讲《无量寿经》论。第二，把老和尚很清楚的介绍给众生。因为《法华经》说的善知识者是大因缘，所谓化导令得见佛。对于众生修行的因缘来讲最关键的是名师，是善知识，大因缘就是因缘当中最重大的，因为只有善知识才能帮他，帮众生引导他能够慢慢恢复本性见佛就是恢复本性要有善知识的教化引导。佛法也说佛法，这个《华严经》说的“佛法无人说，虽智莫能解”第二件事第三件事，把六合小院经营好，做出榜样来了，所有全球的大众都有信心大家也愿意发心来做了。那这样，正法就能够复兴了，众生就能得利益老和尚的一代实教也可以弘扬开来了。所以这个刘老师很有原则在专注做这三件事他能做出成绩来。大家想一想，有没有因缘请他去做院长、做校长？我想铁定多得不得了了。但是他能立得住这些原则所以能舍非无请能取舍不是没有情，可能是真正的有情义但是又理智的，往往呢，心太软的人做不成事情，这边也答应，那边也不拒绝，到最后他就阵亡了，累死了，好。累死了，会有流弊问题这一点大家要考虑清楚不论现行而论流弊不论一时而论久远不论一生而论天下讲到这里我就想起来有一次遇到一个同修他就跟我说当时我还没出家。说蔡老师怎么跟你学的人都这么瘦这个流弊就已经呈现出来了，包含也有曾经有人说，你团体的人都不结婚你看我们听这个话有没有听出？众生的担忧，你看很多当爸爸妈妈的，一看，哎呦，他团队里面都不结婚的，他不敢让孩子过来，所以最近就要推出团体里有几对夫妻而且他们要相处和乐这样不会让众生产生担忧所以要理智不能感情用事那陈德也观察到有同修呢，很致力于
公益的事业，啊，很热心，啊，哎，帮这个道场，帮那个道场，哎，但是啊，照顾孩子的时间不足，哎，那孩子啊，都缺爱，都没笑容。啊，我遇过啊，隔代教养的人啊，他流着泪给我说啊，他说我一听到孝道啊，我都是想到我奶奶，啊，我爷爷，因为是他们把我。这个养大了，让我用这样的心去对待我的父母啊，很辛苦啊。道法自然呢，一个人来到世间呢，他不是平白无故就在那个家出生的，那可是他选择的。他选择父母啊，那个缘对他来讲是最深的。但假如父母没有这个用心去照顾这个孩子，那你这么亲的关系，你又没有很好去照顾，对他来讲，他就会形成心理的。不理解，慢慢就变成一种心结了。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曾经看过，啊，比方说在乡下，那个当父母的人呢，久久才一次来看孩子，看了孩子要离开，啊，小朋友3、4岁放声大哭，爸，别走啊，妈，不要走啊，啊，有时候哭得撕心裂肺的，你说这个孩子哭完就没事了？他真的不记事了，啊，我们大人不能用自己的角度去看孩子，哎，他应该能理解啊，我要多赚一点钱呢，你说这样的孩子，几岁的孩子能理解而且啊。我们都是学传统文化的。假如我们花很多的时间都在外面忙，没有照顾好家庭、孩子，你说孩子从小虽然在那里背经典了，他能理解父母的行为吗？甚至造成他的心结。父母讲传统话讲那么好。到外面都这么风光，但是对我们的关怀都很不够。你说他会爱要传统文化吗？啊，我跟大家分享这个，不是想象出来的，都是我真实遇到的情况。前世不忘啊，后世之师啊，啊，不管是自己还是他人的。哎，这些对我们都很重要。我们只要不循着大学的深修而后家齐，家齐而后国治，国治而后天下平这个次第去走一定会有流弊出现，很可能就是我们的子女，甚至于是。大众看的不认可，好，哦，所以不是顺着自己的好恶去做事啊，还是要顺着经典的教诲次序去做。好，那这个。
因为办不到的事啊，如果轻易答应，会造成双方的困扰，弄得自己进退两难。可以跟孩子举例，譬如我们呢要参加一个活动，答应主办的同学要准备某一样东西。可是这实在超出自己的能力范围，事到临头啊，才告诉同学无法办到，那就耽误了活动的进行了，那对方对我们以后说的话，还会有信心吗？这样的事情啊，很可能在孩子的生活当中啊，会出现的。我们这个及时抓住这个点呢，提醒孩子，不能一高兴了，打肿脸充胖子了。或者我们答应别人，真的察觉到呢，可能办不了了，一定要赶紧跟对方沟通。决定不能是拖拖，拖到最后两三天了，才给人家说做不了啊，哇，那人家一定很难接受的，有可能你一个狗轻诺了，把几年的交情啊，可能就搞砸掉了。好，那下面经文呢，凡道至。重且疏，勿急急，勿模糊。这个言语呀，是要表达内心的意思。那说得太快，别人听不清楚。说话的字句，意思啊，模糊不清。也容易让人家会错意，所以说话时呢，咬字断句啊，必得清清楚楚，不急不躁。流利自然，这也是尊重别人的一种礼貌。就像刚刚跟大家提到的，我们跟人互动的时候，不能是，我想讲什么，没考虑到对方听不听得清楚，不能只是考虑自己的习惯了，没有考虑到对方的感受，所以我们是。在一切时、一切处啊，都要能为念念为他人着想。其实言语要改变呢，不容易啊。比方说说话很快，不少人提醒他，他也不一定改哦。或者这个。咬文嚼字要清楚，那为什么没改呢？习惯了，几十年下来啊，真的要改，得要下蛮大的功夫啊，才能改。所以人要改过啊。还是真正有利人的心，才比较容易能改过来，尤其是自己的习惯造成别人的不舒服了，或者造成别人的这个比方说听不清楚、误会了，或者把事情给耽误了。然后我们自己觉得，哎呀，很惭愧，很不好意思，
然后下决心啊，把它改正过来。好，那古人也说啊，大凡富贵长者啊，说话必定是稳重啊，而且持守不变。哎，连讲话呢，就能看出来这个人是不是富贵之人。好，所以《弟子规》说：“凡道至，这个重啊，重是稳重啊，舒缓、舒畅比方说讲话很快啊。那是他心里急了，哎，人一急呀，心脏会不会跳得比较快？会有，有一个说法说呢，你心脏跳太快了那寿命就会比较短了。哎，大家注意你看我们东方养生的运动都是做什么运动？哇，你看太极拳很缓慢的，这样锻炼的。现在西方的运动比较是很激烈的，心脏都跳得很快。大家有没有注意到运动员的寿命啊？越激烈的寿命越短。所以一个人运动平缓，言语平缓呢，这个都是长寿之相。所以修行人呢，都在自己的一言一行当中啊，关照自己的心。哎，不能急。不能浮躁，都在一切境界修定，圣教就是戒定慧三学，我们看到《弟子规》这么教了，我们照着做，凡道至，重且疏，勿急急，不着急，勿模糊。这叫持戒，养成习惯了，你在讲话的时候啊，就是很定了，不照这样子做，那就没有持，没有戒了，就不可能有定了，那有可能这个讲话快呀，这些习气就一直跟着自己了。而且学如逆水行舟啊，不进则退了，可能那个习惯就会越来越严重了。好，那彼说长，此说短，不关己呀，莫闲管。这是告诉我们呢，不要好奇凑热闹。哎，这个好奇心啊，会惹来是非。好奇心啊，会造成我们常常看手机一个接着一个视频。所以这个好奇心呢，对道业影响很大。大家感受一下这个好奇的心一起来，心定不定啊？不定，都被境界拉着走了。所以心要定下来呢，要调伏得了这个好奇心。所以一般的人呢，对别人的是非长短呢，都很感兴趣。经常随便的播送
临时听来的马路消息，用现在的话叫说八卦，不但呢扰乱了别人呢，也损害了自己的德行了。哦，那个老和尚讲经的时候说啊，他跟随张家大师3年了。没有见过大师呢，批评过任何一个人。哇，这是都是我们的榜样啊！啊，《论语》当中，孔子也适时的提醒子贡，子贡聪明啊，口才又好啊。啊，子贡方人嘛，子贡在批评人呢。啊，孔子说：“志也贤乎哉？啊，夫我则不暇。啊，端木赤啊，你很贤德了吗？假如是我啊，我用功的时间都不够了，怎么还有时间去讲别人呢？”哦，这是孔子把他修道的状态呀，和盘托出来了，告诉学生的。啊，所以我们还有很多时间可以讲，讲，喝咖啡聊是非啊，这个都不在道中了。好，不是真正用功在对治自己的习气了。哦，所以言语啊。真的要少不然心都定不下来啊，而且又造口业的话呢，这些业力都会回到自己的身上来的啊。所以下莲居老居士有说啊，3年不说话啊，保证开悟啊。我们去感受感受啊，自己言语真的少了，有没有感觉心比较安定，比较静了下来？忍不住要多讲两句了，这个心就起起伏伏。人要自己看到了，他才肯去转变呐。师父领进门呢，修行靠我们自己个人了。不能察觉这个言语对清净心的影响啊，很难下功夫去对治。要赶快对治啦！为什么？时间过得太快了，一年一年呢。天真岁月人真寿啊！那这个延寿要延呢、啊？当中有一段井言的教诲啊，这是一位大儒啊，高宗宪啊，他说的，他言语之间呢，最可以积德哦，所以会讲话积功累德啊，不会讲话的造作罪业了。如见人为善，以一言赞成，这个随喜人家，赞叹人家，见人为恶啊，以一言谏止，就劝导他，让他不要去做，人有增寿。
人与人之间吵起来了，冲突了，以一言劝解，不要让他冲突啊升高了，能够和事佬把这个冲突制止了，人有冤意这个人被诬告了，被人家误会了，以一言辩明，你站出来讲公道话，还他清白，以致误，揭人隐私，不要去讲人家的隐私啊，误谈人闺阁，人家家里面那些私事啊。闺房的事不要乱去谈。所以其功具无量啊！因为人一天讲那么多句话，假如讲话的出发心都是利益人的，哇，那真的，一天的口舌就积了不少了。凡人上升王家。家里破灭了自己呢没命了，言语占了8分，往往都是因为言语招赶来这些灾祸的，所以这个彼说长，此说短，不关己莫闲管。我们看呢，下一句经文，见人善，即思齐，众去远，以见机，见人恶，即内省，有则改，无加警，念这一段呢。让我们想起来《华严经》善财童子53参。那善财童子是表当生成就的修行人那我们这一生求生极乐世界，我们也是当生成就了往生就圆证三不退了，就做阿惟越致。菩萨了，所以这个利益太大了老和尚说这是中了佛门的特奖，大家好像脸上没有中特奖的表情你越觉得幸运就越珍惜了，如是妙法性听闻嘛。因常念佛而生喜你假如清楚遇到念佛法门的殊胜呢，你就会觉得哎呀，这一生够了赚翻了没什么好计较的。哇，这个心境一提起来，日子就很好过了，看谁谁都顺眼了。那这个当生就成就了，那我们现在有没有像当生成就的样子就有没有像善财童子的样子那像老和尚就有讲到啊。他自己学佛呢，前面10年了，
啊，没有离开明文利呀，哎，有好胜心，有嫉妒的习气。老和尚是说，学佛啊，一般前10年没有离开明文力量，有好胜心，有嫉妒的习气啊，我还比较好啊，没有嫉妒的行为表现，但是啊，心里还有这个习气啊，会有这个念头起来，时间很短，很快就消失掉了。所以修行啊，那个放下都是要下功夫的哦。这个嫉妒心也是与生俱来的。啊，在哪里看出来呢？啊，比方说这个小朋友，哎，家里兄弟姐妹几个，啊，哎，最小的兄弟姐妹出生了，啊，父母的眼光都移到他身上了。哦，这个哥哥姐姐一有机会捏他一下，啊，解一解心里的这个不欢喜。哦，这个与生俱来的这个习气哦，都要对治的。哦，所以我们哦，不能把落实《弟子规》啊看得很容易啊。哦啊，我觉得我现在觉得越学，真的越不容易了。啊，因为要做到一条啊，一定要放下一个习气，不然只是很熟而已啊，不一定能做得出来了。啊，那个见人善呢，很容易嫉妒心就上来。哦。哦，那个见人恶啊，即批评，哦，就那个批评别人的习气不调伏下来啊，那要内省嘛，不容易的。哦，那这几十年之后啊，到现在啊，哎，习气没有了，看到别人的好事啊。哎，真生欢喜心，哦，不容易呀、啊！嫉妒障碍啊，几乎是每一个人都有严重的业障。我这桩事情啊，是在南京念书的时候啊，我一生啊，感谢我这个同学，念念不忘。但这个同学呀、啊，没有人知道。打听不到了，他叫白振环，年龄比老和尚大1、2岁，因为老和尚当时候啊批评他不止没有生气呀，他还赞叹老和尚，哦，所以老和尚觉得这个东西是他的榜样啊。哎，见人善，即思齐啊！好，哦，所以这个啊，老和尚也是看到这些榜样，起而效法。那这个历史当中，印光祖师最赞叹的，哎，孔子。范仲淹，范仲淹后世的评价很高啊，评价他是这个一代完人呢，就品德非常高尚啊，所以历史当中呢，他去世之后，追谥为文正公的非常非常少。啊，比方范仲淹是文正，
还有这个王旦，哎，也是文正，又好几位，都是德行非常好。那范公呢，道义人生，把整个家族照顾好。有一篇文章专门记录他的风范叫《义田记》。那他自己官做得这么大，他觉得是祖宗之德啊，在他的这个姻缘当中啊，福报现前了。所以他跟孩子讲啊，这是祖宗之德啊。我应该更好的去帮祖宗照顾好所有族人，这个心境很难得啊！你看东方的这个教育，积善之家必有余庆，所以人发达了，他会感谢祖先呢，他就不会一有福报，一有成就了，就自视甚高了。现在的风气呢，不重视这个饮水思源了，感恩祖宗了。现在有一点成就，我有本事啊，我很厉害啊。大家想一想，一个人发达起来，念头都是我很厉害了。你说他这个成功能维持多久啊？所以。这个整个文明对我们心性的引导、启发，形成我们的价值观呢？但现在的风气也不是这样啊。所以我们怎么护念自己、护念下一代、护念学生呢？这个我们自己价值观要很清楚啊。包含范仲淹先生，他是官员，也是公务员呢。他每一天要睡觉以前呢，他要反思的。我今天对不对得起国家的俸禄了？假如觉得对不起就觉得很难入眠呢。隔天很早就去办公务了，这良心要对得起，所以人其实只要做的事会让自己良心不安就会形成业障，一切法从心想生因为跟性德不相应的时候自己的良知会有感知的，所以这个时时就是要对得起良心这个业障慢慢就消除掉了。那我们现在很多事业，尤其在传统文化，在佛门那也都是大众的信任支持的，我们也得对得起大众的信任跟支持的，尽心尽力，做好我们的工作，那这个范仲淹，这个都是。想到众生没想自己，所以他家里有一块地这个看风水的人说，这个家呢建在这一块地上后世子孙会出很多当官的，范仲淹就把这一块地
拿来盖学校了。啊，大家去苏州的时候啊，应该，这一个地方啊，现在还是学校。结果盖了学校了，哇，那这个学校就出很多人才了，没有这种私心说哦，我自己盖了以后出很多人才，但是越不为自己想了，这个后福更大了，所以范家代代都出人才，我曾经在桃园遇到一个副县长，他就是范公的后代，他说到啊。他们范家的人呢，找工作都有讲究的，这个工作一定要是利益社会大众的，这择业啊，他们祖上都有教导。好，那这个学生呢，在成长过程呢，我们能给他树立很多古今中外的榜样啊，让他能见贤思齐啊，这个孩子的这个努力啊，就很有方向目标，他就不会浪费时间精力，所以励志啊，对教学来讲是很重要啊，我们在这个见人善即思齐的时候，也可以帮他们树立这些榜样。好，今天时间到了啊，就跟大家交流到这里。好，谢谢大家。